哎呦，可怜哦，怕过一起没有怀疑啊，对吧？这顾伯贝啊，你搞阿公，你那个，我不会跟你讲的，我的鞋子是275的。ご覧の番組は再世界機関買い車ジャーキー静か論上州夢天堂トーイズシャオシー自動車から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ています。哇、欸、第一次騎在後面，你看他媽看不到，哇，你看那東西打的已經不見了。對啊，精密儀器。对啊，今天要开箱了，开箱是最开心的，对吧？里面是什么东西不一定会知道，可是开箱就知道了。你要选哪一个？哇，最近的先来好了，你看哦，哎，卡一压电，你看，鬼要斗电，哎、欸，不是这样，你照一下，照一下那边，你看，哦，这个，哦，第一届发现讲我刀啊无够用的，就是这届啊，你啊，开一下看是什么鬼？哇，箱中箱嘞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謝謝我们的那一台。哎呦，啊 ，Camry 的，对，我们的 Camry 的来了，觉得目前看起来还好啊，啊，拉啪啪的噻，修挂龙修挂挂痕的那样。第一个结束，哇塞，等一下，我先都拿出来好了，哇，加入几个，接了三箱，就这样，我靠，箱中箱，箱里面还有一个箱，好，我说因为开不完。哎呦，这话，等一下你先留着，你就知道他要干嘛。先放着，先放着。人家回去就不太敢看手机了，没事乱看乱买啊。哎，现在奥丁，另外一把奥丁，两组。哦、啊，这个都还好，这蜡打一打就漂亮，不要破，不要裂。我、哦、这样两颗。哎，打开会不会里面有我的？你的干不干叫后线？我觉得该不够了，还占个不够位。你有没有说你要买什么？你就觉得我缺什么就买什么嘛。哦，其实看到我看厉害，其实哦。哦。车头灯，哎、欸，还有那个嘞 ，LED 的嘞，安平八岛有桌吗？然后满在这个。这个在哪里？嗯，好了，没关系，这不是重点了。所以这个要另外买吗？不会吧？不可能的、啊。就没有来啊？有吧？没有啊，里面没有啊。这个东西就是这样嘛。一次买不够，第二次就买多一点。干，这要去国外买、欸，累还是在下面？没有了啦，我那些买机器没，没有就没有了，就变马吉博啦。再想再想，第四好像有一种开不完的感觉。哇塞！哎、欸，不用钱的哦、喔，哈，太赞。有的，好了，有的也是 Camry 的，好不好？怎么那么多了？好颠啊！好颠啊！状况也是磨一磨就好了。哎、欸啊，这只是脏脏，对，脏脏而已啊。都可以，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后灯，对了，凹电，这个就有一点点，你看。我买错吗？买错方，买错就是靠泰山那几个嘞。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再来啊！真重。什么啦？一箱头啊，你总归箱啦，就啥？哦，哦，我知啊啦。你知这啥无 ？Camry 要改做野马型，你讲我唔知啊。啊，头拄啊，迄提几条，看会知。哇塞！原来这一只是败家之眼，是坑在下卡，嘿，安尼。哇靠，吓你哦！嘿，看我都现在这掏机都丢嘞，你看这灯泡烧了就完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看他没办法换灯泡，你说整组换掉？对啊，希望你就要长命百岁。泰山，我后面泰山弄笑容做出来了，这俩应该是吧？这俩应该是，剩这个啊，看。对啊，要再拆吗？哎，会不会泰山？既然是两个左边。不要笑我，老板，我买到一双鞋子，两个右脚丢了，丢我们就没错，丢丢丢。我下面接着，你讲啊，我们盖包拢无敢换，有敢换吧？跟他讲的啦。哎、欸，看一下哦，这是扁的嘛？颜、欸、色不一样就好笑。我是担心两个是放起来是一样的。哎、欸，不敢换。听说台湾的，对啊，台湾做的，台湾做的啊，台湾做寄去国外，啊，卖得更贵。台湾做阿迪达嘛，提起我高登啊，变进口了，较贵啊！果然是败家之眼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我给出去把几碗，你看看这里，果然是钱花下去的帅哥啊啦！其实对比，跟他那吧，安尼唔对，唔对，是安尼，是安尼。哎、欸，这看起来跳蛮慢呐，哎、欸，对，爱跳。哇塞，好了，我两颗都拿出来了啦。啊，帅啊，帅，帅啊！钱花下去也只能说帅。这是什么？我告诉你，在国外寄一个女友回来。有像，还蛮像的，那么长啊！我怕他看到我第一眼就啊，老公，啊、老公啊，会不会？哎、啊，你猜这是什么？先打，不对啊，通风网，不对，恐怖箱在不？哦，手摸一个嘛，
有人舔你吗？啊，就打哦，对，我猜对了啊，所以砍在这边嘛，可以吧？应该可以吧？欸，而且我不太确定这个合不合，欸，对吧？好吧，我们先确定了再来改啊。对啊，那你旁边的坑给的话，哦，坑没有什么东西，剩这个，这我啥呀？这大机的哦，会不会打开你买了一只象牙？啊，你是别当波嘞，哈，对啊。但是如果是象牙做的保感呢，也不行啊。呼出欲出了哦。三角的嘞，我都不知道在啥，我们刚挂上多啦。三角形。哦。对啊。哦，我知道窗户那个哦。对啊。为什么要把它窗户封起来？先跟它附双面胶嘞。这矮啦，这可以，这可以给它扣了。这嘛是要扣。对啊，这要扣啊。哇，啊，这个就不用了，一样的。不用拆。哦，一样的哈。这下巴吧，快来，快出来喽！哦，下巴嘞哈。会相共的，你还搞？我本来会相共的啊。哦，你本来相共的啊。欧博啊，底下空的而已哦。你以为里面有龙虾，喔？对啊，你把干虾、大虾蟹是新玩啥啊？没啊！啊，没有了，啊，真的没了，真的没了。耶，yeah, ，开完了，开完了。好累，开的好累哦，喔。不倒是买这么多东西啊，啊，等下爱都要给你改。其实 DIY 就是这样啦，不管买对还是错，嗯，就是想办法把它塞进去，就弄上去就对了。耶，yeah, 今天开完了。被骗喜欢的一样要分享啊，开小叮当拆散才可以买更多，对对对，啊，改成那屋顶的要一排电灯，有没有一排整排的，哦，对啊，科批的一起改，啊，我一起改，好，我要征求 ANG 套件， ANG 套件， ANG 套件，好，休息了，休息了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ています。你看了这家就明显不？今天没送餐啊？没错啊。泰山要自己无猪无狗了啦，我技术指导而已啦。要把这个换掉了。大灯哇！我看起足水的，我唔知有啥物换。哎，我讲嘞吼，鱼眼的嘞。啊，这个也是这样吗？没意外应该是的。不管啦，来嘛，硬要倒起你啊！硬塞是不是？对，硬塞啊。可以开缸，简单的我帮你来啦。下这啊，下这啊，还是我自己来？你自己来可以啦。现在长这样啊，看这边有螺丝哦，这边有两颗螺丝，这是为什么要下包杆的？大山，我来啊，戴山，你来的时候啊？啊，来的时间这么刚好，试一下吧。有吗？不会亮，方向灯打一下。方向灯有啊，飞哥，靠背，这豆多啊，看不出来，应该有错位。对啊，雕一下。对啊，你这啊位置好耶。看这样，对啊，就是要雕一下啦。你泰山主板换了啊？灯泡要换啊？灯泡换，嗯，要换什么？哇，这里哇，哇你这里哇，我被射到眼睛了。LED 要上去啊 ！LED 会验不过，验不过，这台要验车。哇，帅啊！为了这三机开出来吧，大灯关起来。哦，对对对，哇，帅，可爱。哎，塞塞塞啊！可以了，值得了，值得，值得，值得。换边，换边，换这一边，换这边拆。这我已经拆掉。对，上面一只，好，底下两只。嗯，更简单，这种。哎，这下播没锁吗？没有啊，下播没？轻量化，轻量化。哎，灯呢？它这里上面哦，雾灯哦，对吧？啊，对对对，那个侧边的示宽灯。哦，等下打开看下，这就是粪水耶。你说啊，这是你说马达，哇，马达插在这树枝一样丢进去啊那个。比较简单的，啊，只要看嘛有龙啊无啊，没有。上次我在看这个螺丝啊，我是从这边看，其实你要转到这边转的，哇，龙不落山，哇，所以，没办法，没办法，我还没打完啊，没打。
哦，有，我叫哪里有？大灯，大灯，圆灯嘞，圆灯嘞，乌嘞，有。好，帅。那我哦，那、欸、我开的嘛，我拿了再扫黄灯等你。新的人就一样啊，差不多啊，最好是一样。啊，你开这久的感想是什么？觉得应该可以再换车了，是不是这样讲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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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是他很摆明就是 会缺这个角，对不对？对。哦、啊，你聊贼的话呢？对啊。你要先点的可以，就是这个就我讲的就聊贼。嗯。啊，对对的话。哇，哦，水嘞哈，好，我这边，啊，其实钓完的多啊，左右不敢管的话，左右不一样，这样就不错啦。哈，他在那边管哦，没有啊，今天18度而已，你看我还穿的外套有没有？你穿的我热情啊，买错了，有点不爽，不爽，所以起码是拢无养起来，所以归南发货的。嘿，我有去看新闻啊，有啊，你这样子，我们节目要那个自立自强。安尼个仔，我好个仔，好个仔都需要我，那无差我就错晒啊。不需要这样吧？是没错啦，自己我都不敢放假，你知道吗？我怕说公司有我这个人，没有这个人没差，那还钓鱼啊？你啥意思啊？嗯，没晒啊。为什么冒着生命的危险呢？有假还是要放，好不好？差不多天黑了，我就要回家了。天黑了，我时间不多了。没有说，我觉得后面换起来比较感觉差异性比较大，前面感觉还好。前面差异性就是大，就是那个流水灯而已啊。这后面这个框框的真的差很多啊，上层闪黄灯就不行了啊。奇怪哈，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哇哇，先看一下完成呢。很帅哦，帅的，来，我帮你开。哇，看就很爽。蛮爽的、啊。后面的感觉上差异最大，很大一框。对啊，赞哦。帅哦，好帅啊。钱开了就帅啊！今日戴哥都来检查、啊，戴哥来检查、啊，对，很帅哈、哦，终于有像台车了，对啊，都是你装的。对啊，都是他装的、欸，也不是都我啦，就是技术指导，对。没有，我今天是长进者而已。钱花下去就帅了。这组多少钱？三万。台湾买好像56000。他买56000，对，我问过。这一块板子是后来自己在加的。对。他这边翘翘的。那个没办法了，只能这样稍微回一下。哇，我想阿达跟你买嘞。好，我只来讲什么鸡巴，哦，剩7%。他现在可以骂我好不好？呆哥嘞，是呆哥。对啊，你是啥泰山？我干泰山的。有啊，不是泰山跟他关啥动物啦你啊？对啊，你没有。这个需要两个人呢，一个人上上看，一个人上上看。一样吧，你也拆了，你命也拆起来啊。就这点尔。家己嘛就瘦啊，这不是瘦的，对吧、啊？抬不起来啊。还有那个小咖喱外，哈哈哈哈哈。那下巴好感。下巴下巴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感下了哦。现在要装后下巴，然后人都不见。所有的扣子都把它拆下来。台湾做的例外啊，对不对？有啊。我阿公阿哩抱落去啊，那有好料。再看一下这个很硬的。
可以，你给他剃白都会更好。好了，耶，下来。然后你对中就好了，从中间开始对。等一下，他在对中，你对中，慢慢去。对，一中用二，你试一瞧。你也可以说啊，这个插入好了就压下去就好了。好，看慢慢，他收不规矩耶。对，对啊，对。有啊，你晚来吵。剩下都是扣子了。好啊，来啊，上。好了，你也太快吧？哈，但是像你讲，我未弄你就好啊。都听起来都这个。有时候就是没办法停下来，一压的空空空都要对啊！哇塞，帅的啦！看到这个尾灯都太感动了。好，收工，好了，耶！看一下泰山的底盘。泰山弄神仙哈，为什么？以前拢无惨的吼。泰山你这个叫粗的嘞，你看。我跟你讲啊，泰山你刚讲唔对耶，其实这个不是烧过了，这不是吧？有雕过物件啊？对啊。这不是烧过，这应该卡掉一个塑胶东西融起融化。哇，那个我这小家呀，可是真的有猫掉，你看。你这想讲我们要改阀门，对啊，头到尾都是神功的呀。假设要切掉阀门，放一支啊，你啊，看你一盖有两粒嘞。好了，耶。ご覧の番組は再世鍵館タイ車ジャーキー静か論。城主夢天堂トーイズ、シャオシー自動車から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ています。好了，终于弄完了。弄完了哈。科比一直跑去怕网。哪有？我就没赢嘞。我看我一个人在那边弄。你也可以啊，你看。还有小陈有帮我。啊，你手上拿什么？这样、喔。对啊。错的东西装不上去。五代车友，如果想要的话，跟我联络。便宜卖嘛。对，便宜卖，便宜卖。哦，便宜卖，便宜卖。啊，今天做了什么？今天、喔、改水机嘞。换了车灯啊，眼睛先让它亮嘛。再来嘞。屁股就是摇卡车嘛。摇卡车丢了，冲啊碎耶。屁股整个都换掉了，连后下巴也换。我知道下巴嘛，啊、我刚我看到整只都拆下来了。对啊，之后再有伤痕就知道是哦，跟你弄诶，没有办法再推脱了。好像就没了，这样就搞掉一个下午、啊。你看天黑了，本来要回家了嘞。平常科比这样轻轻松弄好一个东西，哪有？还有我们自己来弄就要弄好久。对啊，是科比太厉害了。哎、欸，没有，我找的物件都比较简单啦。我不好意思讲了，对，自己吐自己可以了。请问科比，我之后还有什么东西可以改？这个啊，这个太丑了，这个多肥啊！哇，伤、那個、高啊，丢啊！那这个如果太厚，开起来会有什么？它会比较软啊，啊你改变啊都软的就足尴尬的，足奇怪啊，又要硬啊，等一下轮胎又软啊，软中带硬，硬中带软，对啊，就较足尴尬，袂就较少啊点啊，唔是一件轮胎的话，因为这个越高啊，看起来很舒适，没错，可是你又变气又变硬了，所以觉得开起来蛮诡异的感觉，所以我觉得铝圈要换了啦。雾灯也要装上去吗？雾灯哦，雾灯一定要装啊，我觉得你装像迷你一样砍在外面就好了，外挂那一种。对，啊就碎了，看你要黄光还是白光，还是要加。光圈的，加光圈可以吗？应该可以吧。啊，你是做开关就好了啊。这样验车会过吗？没差，就做开关就好了。哦、啊，你今天心得是怎样？心得就是钱不好赚。你有啥呀？哈，花钱如流水。花钱很好花，对。要赚回来很痛苦。很痛苦啊。好了，就这样。就这样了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的人记得订阅、分享科技小铃铛。耶、yeah ，好。希望科比赶快那个恢复。哦，已经恢复了啦，身体健康、啊、最重要。谢谢，没有问题。好，感谢大家了，拜拜。收鬼音，啊？撕膜有一种舒压的声音。你又不是妈给人家弄破了什么？弄破没有声音。有啊，会有啊破了。第一集。我来了，大招！耶呼！啊，你会不会？应该会吧。对准啊，压锁那边。有你头按滑，啊，只要按嘿，免他按了七千七的话，再来。好，还有一颗。
聊一颗。你看啊，好，一样跟黄花斋一样那的话，会了。以前看你们就觉得好看，就很简单嘛，好像很简单。我现在看也是很简单啊。哇！哦，家己的吃就较精彩啊！哦，马健，家己的吃袂用嫌。